把他送到车厢上。你也不知道，你都坐了好几趟了，你也不知道。走走走，东西收拾一下，今天回西安。拿这个干嘛？拿这个干什么？我听聊呗，丢了丢了，不要了。你什么都要。ตัวนี้ไปกับพ่อได้ซื้อหรอ喂。丢了吧，不要。你少喝2瓶啤酒，什么都有了。不一样。嫂子火车票跟爸爸的火车票买了没有？老丈人坐大巴车过来的，坐了7个多小时，8个多小时，累坏了。回去的时候就让老丈人买了火车票。上次来的时候是户口本不能买票，是能买票，是上一次没有票了。看来我这老文化还得继续学习啊。既然能买火车票，那就给他买火车票走，2个小时就到了。走，坐火车走。你外公还没坐过火车呢。看我嫂子打扮的，嫂子也没坐过火车，顺便带他们一起坐一下火车，坐一下高铁。走，行李我背着吧。你把帽子弄好啊。走走走，给我拿过来，我来拎着。给我吧。领着小的，带着老的，我这一出门就是一大家子，回到国内更多。打出租车。这太阳热的，在国内估计都已经穿大棉袄了，我这还穿短袖呢。上线，想喝待不？想喝？来，这坐车的不知道跟人家讨价还价。ถ้าเอาทิ่มเลยเราไปเอามาไว้เราเห็ดตัวนี้เอาตัวนี้这包都坏了，我老丈人丢了，他要从垃圾堆里面捡出来了。车票给嫂子吧。嫂子的衣服这么大，你这穿的谁的衣服啊？这是。มีคันเดียวแหละแล้วข้างหน้าเป็นแบบนี้他跟爸爸在一个车厢吗？一样。不可不顾，就往后老硬给他了。那，认对你。เขาอีโบ
เดือนเขาก็ได้อยู่หมอกัน 地พอนั่งวันนี้ถ้าคนฝากจะนั่งฝากพอนั่งฝาก买的不一个车厢太麻烦了，他们又没坐过。คำเดียวกันคนละคันคนละ快不没崩，我没有看。这样我来看一下，错几个车厢。现在还早，上车估计还要半个小时。你这么喜欢吃这个番茄酱，一个人抱着一瓶。哦。มันหนักมากเล่น好不好吃？嗯？你看你的嘴吃的佳佳，对，吃上了。他嫂子跟爸爸不懂，你就拿着车票把他们送到6号车厢，两步，问你给他料。你去送嫂子，把她送到车厢上。你也不知道，你都坐了好几趟了，你也不知道。哎呀，我的神呐！坐了好几趟火车了，他现在你叫他拿着车票去坐车，他不知道坐哪里。那是本站，我去送嫂子跟爸爸。咱们在5号车厢，他在6号车厢。辽宁湖知道厕所在哪里吧？厕所。嗯。快哦，叫7轮辽宁湖了。嗯。你上厕所你都不关门啊？这种事。哎。这样一拨过去就是了。等下还得教一下他。现在知道了。看我这傻老婆，上厕所都不关门。傻老婆。不要了。在这里玩吗？这里不热。跟美拉一起玩，跟你们俩。外面太热了。刚刚屋在这里吗？你看你那个嘴吃的，哎呀！姑娘，怎么了？什么药啊？红毛论。来，给我，我拿着吧。快，叫公公给他料。行李都给我就行了。走，去里面坐，外面太热了。把垃圾收了，丢垃圾桶里面。哦哟，好热呀！走，去里面坐着等，看着太阳大了。我跟老猫。这还是出宾馆的时候挂了一瓶水。
爱跟那么，跟那白石呢？阿里白石，阿里去买，那边就有那边，是吧？钱？我没钱。你没钱？好不好喝？我不喝，你喝吧。你送我几次火车了？这也不知道，那也不知道。回到中国更让你迷糊。回到中国坐高铁更让你迷糊的时候。哎，还甭叫病。先把他们送车上。来，有你，帮，有你，多冰噻。ขอให้ธนาคารนำกระเป๋าและเสื้อที่สวมของทานไว้ในช่องเก็บเงินเครื่องผักเครื่องออกที่มันเสียบสำหรับเจ้าหน้าทั้งหมด 会有你。คือนั่งนี่ต้องใส่ให้ดีนะคะ有你。เอากระปุกเพิ่งเห็นเนาะ ที่ทั้งหมดใช้ 咱们，等下再过来，有你给他聊。你去给爸爸说，厕所在哪里？给你嫂子说，是吧？知道吧？知道。厕所在哪里？你也不知道。被烫死死根本了。每一节车厢都有。去吧，找你外公去吧。我不能带你嫂子去厕所啊。去告诉你嫂子厕所在哪里。你嫂子在那，在后面。后面。你刚送完就忘了。那你这脑子我得使，那你回到中国我看你怎么弄。เป็นอะไรเมาอ่ะ เมาเพียอยากกินมัน เมา ที่น้อยบ่ ขี่รถไฟกับเมาเป็นอะไรเจ้าก็เมากระหูว่าห้องน้ำอยู่ใส่ นี่ หูแล้วกระซังใครสร้าง哎呀，终于到了！行吧，朋友们，今天先跟大家更新到这里，明天再给大家更新上市。老姑娘，忘了，我老丈人居然坐火车还会晕车。叫他来吃饭，看见妈妈做了3个菜：西红柿炒鸡蛋、炸鸡翅、青椒肉丝。辛苦了，老婆。辛苦了，我亲爱的妈妈。你说话啊！辛苦了，亲爱的妈妈。我到后天去了我。我也去。我送的老爷去。我也去。这边天冷了，他受不了。我也去。小小虎搁家。小鹿搁家去了。跟块去。你说了，鹿一点都不高兴，一点都不开心。他也想去找我嘞，他觉得你带着我去不带
那姥姥护照现在办理不了延期，你搁家我不在家，伺候好的妈妈，我也去。下一趟去，明年我不，明年接着6月的时候再去。我都这样。你别神经了，你搁家伺候好的妈妈，我几天都一个礼拜之内都回来了，知道不？吃哪些口口？别天天给他爸爸起那外号，啥虚口口啊！给我的那个来自我的爱。听到了没有？来给我的那个。明天不？闹双模去搬送去了双模。น้าวันนึงนี่ไปส่งเจ้าไปล้างมัน ไปบ่ เป็นยัง ไปล้างไป ทำย่างนี่ไหน ไปท่านดี给哥哥每个月打生活费，让哥哥照顾爸爸不行啊？你给哥哥打电话， เราบ่ได้ทุกเงิน 你给你 ทุกมื้อนี้เราก็ไปเฮ็ดเวียกอยู่ 给你嫂子打电话，你嫂子能不能照顾他呀？ ถามมัน 一个月给他点生活费，关键不能办理延期，你3个月接一次送一次，一次路费都要1万块钱，加上签证，为啥不能办延期啊？那我知道不？ คนอื่นคือเฮ็ดได้ก็อยู่ได้อีก6เดือนเป็นยังบ่เฮ็ด 俺妈是延期过。那妈妈是中国的媳妇哎，不一样哎，那要他是中国的爸爸了，的话不能办延期，不行，办理不了。是不是？叫 เวลากินน้อยก็ 叫游龙哎，要有不？ อ่ะ 游龙哎， ให้เข้าเบิ่งท่าหรือว่าจะยักมาอีก มาเทอ่ะ 带不？走的时候多给你买点治疗 ไป 的。 ยังเดี๋ยวว่าเราไปแล้วอีกมาอีกเหรอ 都过2年了，就把老的。明年再把你接过来。 ปีหน้ายังมา 现在太冷了。 ปีหน้าเรายังเอาตัวมา 带不？ ถาม 我老爷心想，抛弃我一家人。 ถามมึงไอ้ไผเราอีกมาเบิ่งเจ้ามาดูนำเจ้าท่าบ่ 每个月给哥哥点生活费。 เอาเดือนให้เข้า 我走了，你搁家照顾好你妈妈啊！我几天都回来了。我说我也去。你下一趟去，明年一块儿去，带着那妹妹，在人家全家办，懂吗？长大了女儿都该听话了，不移民，带侬玩女，懂吗？好不好？俺想去，俺想跟你去。我几天都回来了，你呀，别上学了。我几天都回来了，你搁家伺候那妈妈。我也走咱几天呢。你在走路家还有人没有？知道了，知道了。不准乱跑哈！真的快跑我了嘞！我搁家。谁要你啊这？都会炒个西红柿炒鸡蛋，是不是那儿？你会吃啊？我光会吃。你等下给哥哥打电话，让他先辛苦一下，照顾一下爸爸，每个月给他生活费，知道了吧？为什么要给生活费？人家那边是女孩养老，做子女的都有义务照顾老人。那俺姥爷不是也是他的爸爸吗？是他的爸爸呀，他为什么要给生活费啊？因为他生活困难呐。老挝那边能好找工作那儿？不理解，那是自己的爸爸。你没有不理解的，
作为家人没有道理可讲。那是自己爸爸的，为啥这么掏？你养一段时间，我养一段时间，不是理所应当了吗？是理所应当的，问题是人家没有条件养啊，人家3个孩子了。那他小时候俺老爷还养不起他了，咋把他养大了？谁这老邓？那不是这样说的，知道不？他觉得有米，他藏着，他不给你说，然后他抓住他。你知道咱老挝1个月多少钱不？500-600块钱，1000块钱都赚不到。他长得养我的老爷啊！你们现在还小了，不懂那事儿。等到爸爸老了以后，跟你儿住喽，二妞跟你家住一家住不？二妞都把你扔到垃圾车里了吧？把我扔到垃圾车里了，妞儿，还是打到墙头上啊？人家，你要一嘟囔二妞就老，二妞就撇嘴。人家嘟囔老了还嘟囔我，现在还不是靠着我养你啊？呀，好家伙，好，这样说二妞儿，二妞儿不会。哎呀，年轻的时候你嘟囔我把我没分儿，现在老了嘟囔我，那我可把你扔到垃圾车里边儿。一个嘟囔你的人是好了，没人管没人问是好了呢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好了，这是。干嘛呢？你等下给哥哥打电话，咱们出生活费，就是在他家住，知道了吧？đi trên bên miệng ăn lại khuẩnกับมือเครื่องไปเห็นแล้วไปกับมือไม่อยากอาบแล้ว你在干嘛？走，去玩去走，看你妈妈在干什么走。走走，想不想洗澡啊？啊？想？走，带你去蒸桑拿走。出去。啊？你干嘛？你看谁来了？姐姐来了。是姐姐不？是姐姐不？那哭啥了？你看这姐姐给你买啥？买奶子了？他点了。那哭啥呢？在那？姐姐呢？喊姐姐。你看姐姐给你买的奶。你挣2个工资放下吧，妞儿，别胡花了。啊？啊，你接住上嘞。让我带你洗澡，让你去不去？啊？带他蒸桑拿去走。走。出去。拿上你的衣服，该换的衣服。就穿这个。走。你干什么，小白兔？走，跟你姐姐去洗澡去走。带你妈妈今天去蒸桑拿，你妈妈还没有蒸过桑拿呢。难受呀。喊姐姐。穿的冷不冷？啊？拿着你的衣服走，一会儿走，去洗澡，刚好。给你们小白兔。那走，拿着洗发水。你的内衣内裤都拿着。刷了没你？你那一会儿出去吃点门吧，中不？啊？都拿上。
拿一箱，一箱，在这里呢。走走走，佳佳走，跟你妈去洗澡去走。对。你咋来了？把奶拿过去。拿着，拿走。你那放到自己好，这两个菜不中。那留着自己喝就行了，家里边有。放这吧，手放这。你拿走吧。放这不中了是吧？你别拿回跌了。我别颠了，手别颠了。丢这一箱就行了，放2箱都放这吧。别了吧，谢谢。他在这全部吃了喂。拿你小白兔吧。你是不是想你外公了？是不是想你外公了？你看你感冒了没有？你感冒了没有？走路去吧。今天洗澡怎么样？舒服。对，搓背。đi chín pin miệng ăn đây khuẩnกับเครื่องเคยเห็นแล้วค่อยกับมวยบ่อยากอาบแล้วลูกแกว่าบ่เป็นหยังคนจีนอาบน้ำแบบนี้ให้คือกันค่อยก็ไปอาบสบาย搓啊！你看你给他摔坏了啊！摔坏了没有？摔坏了没有？แล้วอาบนี่เป็นอะไรสบายปะมันคือกัน都一样。เป็นผู้หญิงผู้ชายพูดเถอะ
男人。你看你丢的，佳佳，卫生纸到处乱丢。不ได้จะไปอาบไม่ได้ไป你想什么时候去都行，什么时候都能去。嗯？干嘛？干什么？嗯？ ใกล้นี่แล้วไปขึ้นมาเข้า 搓背有没有蒸桑拿呀？有没有蒸桑拿？里面很热。有。蒸一下更舒服。蒸一下更舒服。下一次让嫂子带你去，我就不跟你们去了。去，他怎么不去？把衣服弄一下，洗衣服。先用手洗吧。拿到嫂子家里面去洗。先用他家的洗衣机洗。干嘛？不想去啊？你不想去，等下我送过去就行了。先用嫂子家洗。衣服。อยู่นี่ซักอยู่นี่ก็ได้แล้ว。在这里怎么洗啊？手洗啊？等下我拿到嫂子家里面去，把鼻涕给他擦一下，走去抓药。你看你感冒了没有？鼻涕擦一下。什么时候爸爸来了，带着爸爸一起去洗澡，找人给他搓搓背。